是妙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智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老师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开全新的拉法米三，所以呢，有三个人出现。因为我们都很想要第一时间打开它，然后看一下它真实的样子，所以我们三个人就一起来给大家录这一箱的开箱视频。然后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来打开吧。行不行？1、2、3！哇！这次充电的是用 Type C， 是无论正反面插进去可以充电。哎，这个充电头也很可爱耶！哇，漂亮！这一次它有两个尺寸，一个是36，一个还有新增的38。对，我们这一次选的是36寸。好，打开看一下。哇，这个就是我们大家都想要打开的部分，就是它的这一块屏幕。外形的话，我觉得二代跟三代其实变化不会特别大。现在最大的区别就是这一块的区别了。屏幕。开机之前，我们先试一下它的手感。可以啊。对，老师你先来。试一下，我先调音。它有带调音器，对，这次有调音功能，那还是得开机，对呀、开一下，哇，可以啊，这不是买家送手机，我感觉像对，像镶了一块小手机在里面，对，哎呀，有点喜欢，那我们现在来激活它，我来，哇，它识别网络的能力也很快，对，而且这个网络它是可以识别5G 的，不仅仅是2.4G， 哇，这个触屏真的非常好。登录成功之后，然后激活，好，声音又变了，有点酷哦，六，好有仪式感哦，哇，哦，查看使用指南，我来，让开一点，轻触调音，上滑停住，哦，还有解锁，锁定了，哇，它这个界面好漂亮。上面有自带一个调音器，所以我们先调音。这个声音好，来拨动一根弦，试一下。好，我们先弹一下，哎，它会告诉我们需要拧紧一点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灵敏度怎么样？灵敏度很高。好，再调紧一点。正面的话还有几个模式，它会提醒你拧紧一点或者松一点，标准模式或者是降半音，降半音，对，哇，降调开放式，标准降半，看一下，然后多模式有标准降半音、降D、开放D，哇，好方便哦，对，放句卡。看一下它这边的话，还有第二个的话呢是节拍器，节拍器，对，这也是我们练习当中必备的一个东西。它界面都好可爱哦，我觉得这个界面设计也都很漂亮。对，这个功能就比较好，你看，连续轻点或者去打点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自己去控制速度。对，就比如说，对，比如说有一首歌曲，你不知道这个速度得多少，那你通过这个功能，它就可以知道，这首歌的速度是多少。对，我们来试一下哈。1、2、3、4。哇，匹配的速度也很快，就匹配到了。现在我们让林老师用这个节拍器来试一下怎么做练习。好嘞，我们先点开它的速度 ，1、2、3，走。这声音还挺好听的。老师，你觉得它手感跟上一代比？对，我觉得还是继承了上一代的血统，手感的话还是特别的舒适，对，然后也是对我们初学的朋友的话也是特别的友好，弦距也很低，对，这个我觉得这个弦距真的是控制的非常漂亮，那初学者也是不用太担心说会不会很高的一个弦距不好玩，我觉得这个还行，不错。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功能，我们看一下效果吧，还有练习，这哇，这些好多，包括音乐啊，还有相册。对，就是储存你的练习了，练习应该是视频。对，我们来试一下，我来试一下，点一下大笨钟，第一个，对，大笨钟，这界面好可爱哦，而且是动态的界面，对，每个都好可爱。好，我们听一下它有什么样的效果哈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它是有那种延迟 delay 的那种效果。好听，好听。很浪漫的感觉，可以可以可以可
好，试一下下一个。波板糖。好可爱哦，它那个还会这样飘起来。看一下还有什么，好多哦。还有贝斯。哎，这个好多，哎，试一下这个。谁要贝斯啊？贝斯。哇，好酷哦。可以，这个贝斯，这个低音可以。好酷、喔，嗯，好酷，好酷、喔。那就如果自己编曲，就可以先开这个特效，先录贝斯。对对对，帅气。是，好，我们试一下这个青蛙王子。哇，这里面的效果好多、喔嗯。有什么效果？哦，这个真的是哇！来，去海边，去海边。好可爱哦、喔！这个青蛙摇。老师，下次直播你就用这个边上做音效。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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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。哦，它还有这个接音箱专用。哦。对。哇，好贴心啊！那个演出模板。演出模板。这个演出模板是这样子，可能是它每一次我们要什么效果保存好之后，对，保存好。你下次要用这个效果，你就直接点一下你的演出模板。对对。就是感觉它这些效果，如果你平时就是玩音乐，要买很多的效果器。对对对对对。对对对，但是就是你如果平时很无聊，你可以一个试一个试，然后就会激发你很多的灵感，嗯，很多想象的空间。好，我们下面来看一下，就是除了效果器之外的一些功能，还有录音器练习、循环乐段跟一些别的定型。对，别的功能。好玩的都在这里。对，我觉得这个。对我们练习哈，这个可能对初学者来说，对初学者 来说的话是很好的一个东西哈。就是比如说我们扫弦练习，哇，好全哦。对，扫弦练习啊，和弦转换、音阶练习都有哈，还有听音练习。嗯，对，比较感兴趣。听好，我们先看。我比较感兴趣扫弦，因为我扫弦比较差。好，我们来先一个一个来哈，先扫弦嘛。好嘞，然后这边的话可以选择我们需要练习的这个节奏型。哇，节奏型好多。它会有几连击，几连击就是证明你已经做对了。对，这个真的好方便、哦。所以这有点像，就是我们要打游戏哈，通关的感觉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制作比较感兴趣的这个听音练习哈，请听参考音。好，要考试。请弹奏。一个老师棒，其实像这些练习哦，它分得非常的细哈、哦，这也是可以增强我们的这个肌肉记忆、嗯、然后让我们的琴技能稳步的上升。而且你在这个练习的当中，可以有乐趣陪伴在里面。看一下，它还有一个循环乐段的功能，也是我们很期待的。对，这就是也是我特别期待一个功能啊、哦，就是来了。比如说，你看它里面有可以选择一些鼓点啊、速度啊之类的哈、然后还添加我们的，比如说扫弦啊。来看一下这个这个晴天吧，好吧，瓜分遮天啊，来看一下。我们点开，点开它之后会有一个鼓点啊、然后我们点击使用。设置一下速度，还好啊，四个小节，然后开始，准备啊，先录第一轨，对，录第一轨的时候，我们先可以按一下这个圆形的这个录音键，啊、然后点开它会有一个试拍的预备拍，好，准备 ，1 2 3，开始。加去的话呢，它就是自己会循环哈。那现在我们加去可以录一下我们的第二个声音哈，比如说我们这样推出去，然后打开效果，效果对，因为刚刚我有设置一下，我们可以选个贝斯，哎，那现在声音变成什么呢？变成贝斯的声音啊。对，好，我们这样推出去，然后再打开我们的循环哈，再录一遍，来 one。好，这样老师就又铺完了一轨了。
效果呢？好，再换个效果，比如说我们再加一点它的背景效果，比如说加一个我们的月球漫步，你看，对，这种声音哈，来，我们再加上第三轨，好方便哦。对，三二一。之后呢？现在我们要重新选择一个音色，老师现在选择了青蛙王子，然后我们要用这个音色来 solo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，进入了最后一步了，开始吧。来，好，我点击开始。说只要记住它，就是你要弹的这个和弦的一个段落，然后再加上背景的这些铺垫的音色，然后就可以创作出这种比较适合我们个人练习这种loop 的一个功能，就是你看完老师演示完，稍微有一点点会的同学就已经跃跃欲试了。对，这个还是要好好的研究一下哈，因为它里面的音色会特别的多哈，这是给你的无限的可能。好了，我们刚刚录完的那些小作品哈，临时的小 ID 已经被收在这个小屏幕里头了。对，那其实里面还有很多很多的功能，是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们也还没有办法好好玩。等我们呢下一次有机会再给大家录更棒的，就是深度的玩完这把吉他之后的作品，好不好？如果大家还有想要看我们关于这把吉他的任何情况的介绍跟说明，也可以在留言底下告诉我。然后，如果你喜欢这款琴，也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店铺，就叫喵乐乐意。对，因为我们买琴有送我们的独家教材，还有林老师的线上直播课，好不好？然后大家还想看我们测评其他的吉他，也可以在留言底下告诉我们哦。那这一期的一起来开箱就到这里了，我们有一个 ending 的 pose 准备，三二一，拜拜。